世事如白驹过隙，青葱年华一去不复返。回眸几许惆怅，几许眷恋，一路走来岁月给予了我太多的恩宠，任我穷极半一生的时光也无法描摹那些情节与过程，我唯有用一颗虔诚的心珍惜，再珍惜，然后在流年的深处对那些过往轻轻道一声珍重，让爱依着心底的湿润开出多朵娉婷，在此际的门楣嫣然，生活的贴切如平静的流水缓缓逝去，无论是风轻云淡的的相逢，还是不辞而别的的转身，于流年都是一杯陈年的窖藏，纯美而芬芳。我看着那离散悲花，体会着走进我岁月中的每一份暖，每一份相知相伴，我对于走进我生命的每一程相伴已经会习惯了静默，只给予一份发自内心的珍重。人生漫漫总是这样，令人感慨不已。有些人来了又走，有些失欲与害羞，面对如梭的人流，总有那么一刻会心生潮湿。为何给了我们相逢，还要给我们别离？那些惆怅，我该怎样抚慰，才不会辜负？或许人生随意似花落，我们只需随着心的感觉，去做自己喜欢的事，去追寻自己想要的梦。我就像守着那淡淡烟火，我喜欢让欢喜的日子沾染些禅意，或许我的生活可以姹紫嫣红，也可以静如如流水。思念无泪而飞，无言者心有灵犀，默契着山水与共，总会找到想去的地方，找到思念的那个人。我将一路的暖，将回忆的甜，交与十指轻扣，我用一线懂得细细将流年的婉约串起。暗香缱绻处，时光缓缓流转，我用文字的墨香泼墨于岁月的枝头，即使不语亦是百媚千娇，将心与心的眷恋汇成涓涓小溪，放到流年，将七日的温馨化作娇嗔的记忆，珍藏于心底，将重叠的心泪绵延成山，写成一支永恒的仙曲，待到有一天转身天涯，亦不惋惜，不呐喊，也不啼哭，任如花的记忆堆满心间，我亦嫣然依着时光的爱，于潮湿的心房种一份念，在莺歌燕语的呼唤里醒来，任其肆意照成心间的娉婷，心中有爱，处处是暖。原谅错过的时光吧，那些刻骨总会成为回眸时温暖，那些铭心总会成为微笑的柔软，相逢即使一瞬也是一生的缘。人生的河那么长，走到最后总要习惯一个人的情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